我刚刚讲到的，就是可以把那个这个名次部分哦，小于等于七的哈，比如这个填一个颜色哈，然后小于等于七的填一个颜色哈。那我这边已经写好了一个，我 demo 给各位看一下，格式化哈。OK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只要这个条件里面小于等于七的，就把前面的这个储存格哈给填一个底色。哎，那这个地方程式该怎么撰写啊？当然可以加上去，也可以清除啦，可以把这个格式化清除。OK，好，啊，底下的这个格式全部不见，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写哈？其实如果你要做出类似像这样的效果哦，程式也不难写，而且还蛮好、蛮常用到的哈。那基本上的话，第一个啦哈，需要一个回圈，就是跟他讲说从哪一列到哪一列哦，这个范围哈。先帮我抓哦，就是 for i 等于第二到第43，啊，做什么呢？所以呢，在回圈里面呢，再写一个逻辑判断。如果，这个范围里面的哪一个储存格啊，那我们就是 sales i 列的一栏。假如把这里面的资料抓出来之后判断，如果小于等于七的话，那就帮我把它同一列的 a 栏的底色哈。变成填一个黄色的底色，有点黄色底色。那这个地方程式该如何撰写啊？其实程式大概就是一个回圈，一个逻辑，再加上底色填颜色的叙述哈。那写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个一样，开发人员，所以我要写一个格式化好了哈。那首先的话，一样在 Visual Basic 里面，那我们就是在底下。再写一个 sub 名称的话呢，叫做格式化。那我加个底线 VBA 啊。那写的方法的话呢，输入 Enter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如果说我今天要把刚刚那个动作写完的话，第一个啦，一样哈。所以以后如果你们要写类似的 VBA 程式的话啦，不外乎就是跟他讲范围啊，范围就 for 好 i 范围第二列到第43列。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那第二个的话，通常其实程式里面都会有逻辑判断，所以你只要按照你现在所看到的这个逻辑哈，什么逻辑呢？如果啊，如果的话就 if，如果什么呢？if 哈，哪一个储存格里面？所以我要抓资料过来做比对，Sales。第几列？因为是一个范围，所以是第 i 列的，哪一个出哪一栏呢？第一栏。OK，那什么条件呢？如果小于等于七的话，OK，意思说哈，如果这个里面呢，一个一个帮我拿过来比啊，如果当这个条件呢为 true 的时候，空一格 then，然后做什么？Enter 两下，一般是。再打一个 and if 啦，有 if 的话就打一个 and if，然后呢，这个有点像是一道门，能够进到里面做这件事情的，就是当上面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，OK，有点像一个闸门啊，就悠悠卡一样哦，你有刷才能够进到里面，没有刷那就跳过去了，就不能进到车站里面，OK 哈，那什么，如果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做什么？把那个哦。同一列的 A 栏，那同一列 A 栏怎么叙述啊？其实一般习惯是拿这个哦，Sales i 列的 E 栏，把 E 改成 A 就可以了。它的底色的话怎么叙述？前面好像我们有讲过哈，底色的话就是 Interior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可以拼得出来，你就是直接打一个 Interior 哈，就那如果你拼不出来的话，还另外一个方法，假设你拼字实在拼不出来哦，你可以先把刮胡拿掉。点一下一样可以啊，打一个 IN 就可以了啊。Interior，OK，这边就有了 Interior，好，这底色，点 Color，哦，底色，然后呢，给它一个黄色的话就 RGB 刮胡，通常是红配绿就是黄的哈，所以255最大255最小0了哈，哦，然后蓝色没有，那这个就黄色啊，记得呢，最后刮胡再把它补上。OK，那这边把它改成 A 哦。OK，这样的话呢，就
写完我们要的程式。所以你现在哦，这边设个中断点好了，哪一列哦，让它这个让它执行，有必要放这边？当它为第13列的时候，这个条件就符合了，这个、就 true 哦。那这里面你也可以把游标放在这个储存7，7的话第13列看一下，第13列的依然的资料啊，对，它就等于小于是不是有满足了？所以就把它的 A 栏的资料，所以按 F 我按 F8 下一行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因为呢它这一行进来了，所以它就把什么呢？同一列的 A 栏的资料呢，底色变成黄色了 ，OK 哈、哦，啊，其他当然不满足的就跳过了，所以要、哦、下一个，那全部都帮我把满足的通通都填颜色了。但如果说我今天要把它清除的话，把它恢复成原来的颜色，那很简单，可以把这个程式复制过来，把它加两个字清除。那因为不需要逻辑判断，所以你把逻辑这个部分全部上下这个有点像闸门拿掉。然后意思说，把它的底色全部改成恢复成没有，没有的话记得就 XL None 那执行，这样的话就每个都清除了。意思其实就是这个范围的资料全部清除。但这个写法除了用这样的方式写之外，其实你也可以另外一个写法，就是范围的写法。我这边把它注解一下。范围的写法的话，蛮建议各位将来如果你在写程式啦，慢慢如果是都是做同一个事情的话，那你可以慢慢呢把它改写成范围，那就是 A2 到 A43 这个范围。然后做什么呢？里面的底色变成没有的话，就是把这一个本来是每个储存格都再做一次，变成说呢，你只要做一次就好了。不然的话呢，这个清除上面的写法是一个一个的让它恢复。那范围的话呢，就是它是一次性的，就这个范围全部都把里面的底色清空。那相对的，它的效率呢也会比较快一些些哦。所以这个地方把它。加上去，这个假设我这个格式加上去，然后清掉的话呢，它就是一次性的就全部清空了，它就全部清空，它不会一个一个慢慢清空。OK，那只是说这样的方式虽然说也很方便啊，比如说格式化之后，然后再看12号、21号、27、28但是呢，就有同学说，老师这个地方好像还是不是那么方便，因为我还要再卷动才能看到底哪一个数字几率最高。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干脆最好的方式是直接干脆帮我把那个号码，比如说12号，直接就把对的那个号码直接就帮我把它复制到这里来就好了。这边12号、21号，也就是那些号码，直接帮我复制过来的话，那不就更方便吗？所以我要怎么样可以把刚刚讲的这个，格式化 VBA 变成直接干脆帮我把那个12号的资料直接就放在这里？所以有点像是呢，基本架构程式跟刚刚这个格式化一模一样，不一样的地方是说呢，我刚刚是找到那个资料的时候，把颜色变成黄色，改成。把那个里面的资料呢，复制到 F 的第二列开始，复制一个之后呢，加一，一直让它往下。那这个地方呢，程式该如何转，该把它改写哈？请各位试试看如果你这个做得出来的话，理论上这个应该也可以做出来。那请各位想想看吧，清除把这个前七名的列表。在 F 栏，那该怎么写试试看哦。